谢霆锋传出世纪复合后，在今年三月在机场大方牵手，让粉丝们全都嗨翻。和王菲是好闺蜜的那英，近日和谢霆锋一起担任节目评审，在节目中那英和大家合唱她的歌，而谢霆锋则在一旁微笑鼓掌。眼尖的那英发现他没跟着唱后，立马调侃直呼：“霆锋不会唱吧？你就只会唱王菲的歌。”那英一句话让谢霆锋无法招架，瞬间睁大眼睛，露出尴尬笑容，还被发现笑到脸都红了。但那英没打算放过他，继续亏谢霆锋表示：“我的歌你可以唱的。”而谢霆锋也幽默表示：“那英忍很久了。”一来一往的逗趣互动也直接登上微博热搜，网友看了纷纷直呼：“这笑容藏了好多爱意。”有人笑说：“只有娜姐可以开这个玩笑。”谢谢娜姐让大家看到难得撒糖的画面啊。you